小鲜肉是不是？没有请我吃饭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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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二十四岁才生。你们寝室这么多人哦，好像风力上挺猛的。对，好棒。他同学看到我，我带他出去嘛，他被他同学看到，真的假的？真的真的。你也一起来台北啊？我们很想。你要小三，你要小三，因为那时候晚上，然后后来那女朋友就说，长头发是吗？他妈妈。好，因为他会带他女朋友，有时候会跟我出来吃饭。那种感觉还蛮好。好，谢谢。他现在没女朋友了。哦，真的。他现在他去大陆一年半了。拜拜。他去学美发。来看我眼睛。大陆那种在以前吗？一直在那边。没有，他爸爸的朋友开的。就想说让他去见。上海的昆山，昆山现在很热闹啊。后来工厂在昆山，对啊，然后去了一年半，现在回来嘛，在台中啊。那你是在做哪打工？谢谢，拜拜拜拜，回去小心哦。还在学啦？还要吗？我不要了，我刚吃了一包。你准包不要？准包不好。我很想啊。算账了，我们下一个。哦，我们没有钱去，没有钱去台北，没有，不用钱的。走，这个最后一个，很远的。哎，那你还叫人家？然后跟我说好像还在读书，真的吗？在读研究生。你们还是好吃。你下次又不来，我下次在干嘛？他现在唱。流浪上一千年，你让我太想你，永远也不算永远，千万别说抱歉。我放任风雨直觉指引我的路线，站在风能不能遇见？走音。快点，没关系。打针。好，他是我生气的角度，到底要不要接受？我想到了。好，我没的，没了，给曾静雯，给曾静雯了，没到。你蹲前面。没有，走。给我什么？我就给你下来。好高潮，还有，拜拜，拜拜，好，一天一天，就要这么，一秒钟剩一千年，你让我太想念，永远不算永远，千万别说抱歉，我放任直觉指引我的路线，最后能不能遇见？什么意思？和声吗？我们要走一天吗？早已来了。我可以躺在你身后，双眼直视着光梦游。男生说我不知道，这是什么歌？我也没听过。这是什么歌？我老了，我老了，我老了。不一样。要拍了耶！谢谢。我忘记你了。现在吗 ？Right now 吗 ？Right now, right here. Righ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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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 know. 你快不快乐？你推开我的那一刻，你快不快乐？我没有一点点舍不得。笑过后，那种沉默我无法摆脱。我快不快乐？被你推开后。
见你和他的相拥，是你温热他胸口，他抱着你温柔，反正你终究想离开我，原来你假装很爱我那么久。你这样子流感都还没好，你穿这样子会很冷呢。其实我后来发现好像肾脏发炎，我后来就对啊。那你穿这样那么冷，所以呢？外套给你啊。我不是一直在动吗？懂之懂之懂之，一二三，懂之懂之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舅舅啊。对对对。谢谢谢谢谢谢拜拜谢谢拜拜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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